开始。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路德社路德视频之美中局势。今天是2024年3月29日，美国东部时间，现在是晚上时间。这个之前比较亲共的有一个对冲基金的很知名的叫做桥水基金，他的老板叫做达里欧之前是比较亲共的最近呢，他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包括他在发表的博文，在领英上发表博文说，中共国将面临一场百年一遇的大风暴这是从债务危机的角度来讲的，说急需解决债务问题，否则可能会经历类似20世纪90年代日本经济停滞时期的失去10年。他敦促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减轻中国债务负担，同时放宽货币政策，引导中国经济渡过难关他说，在他看来，这件事早在2年前就应该做了，如果不做，可能会使中国经历失去的10年。达里欧认为，中国现在应该重点缓解失衡问题，包括以下几个方面：中国的平均退休年龄为53岁，平均死亡年龄是84岁。平均来说，没有收入的人要管他们31年。中国以前的独生子女政策也意味着一个人要照顾2个年迈的父母。中国的养老服务需要改善，退休年龄有待提高。中国应该明确计划好如何处理与贫富差距和价值观相关的冲突。中美大国冲突正在产生巨大的负面影响，这提高了未来10年发展毁灭性战争的几率。气候是个大问题，也是个威胁。打赢科技战就意味着打赢经济战、地缘政治战和军事战争。达里欧说，当债务危机变得过大而无力偿还，出现巨大贫富差距，就会导致循环的逆转。说在中国，债务压力与大国冲突、重大技术变革以及干旱、洪水和疫情结合在一起，为这场百年一遇的大风暴创造了登陆的条件。我觉得他的观点说得很好说到了本质这几个点，他的意思就是债务这几个事它不是孤立的，是串在一起的，也不是仅仅一件事会导致中国百年一遇的大风暴。债务与大国冲突，就美中地缘政治冲突，重大技术变革，如果这场技术变革跟不上那就它彻底结束。那就说白了，就相当于工业革命和农耕时代的区别，以及干旱、洪水、疫情结合起来中共国没有一个它能解决得了，习共根本就解决不了。这里面还包括了价值观的冲突，就是处理好贫富差距和价值观相关的冲突，这些其实习怎么解决？说白了，他就是孤注一掷，就是战争解决，他用战争来解决这个事当然了，他也只有这条路，是吧？这任何独裁国家都这样，之前希特勒也是用战争解决，日本军国主义也是用战争解决这个嫂子姐你怎么看？分享一下。好首先呢，我就是可以先说一下，他在这个领英上发表这篇文章这个意义就已经很不一样了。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实际上呢，如果说大家真的玩领英比较多的话，因为我自己也是一个玩领英比较多的人，因为我们要找工作或者是这个需要这个职业上的社交，领英上一般是不谈政治的。如果真要谈政治的话呢，往往是说这件事情，除非它一定会发生，第二一定是大规模影响经济和就业的时候呢，才会有人从一个政治角度的观点去说事，不然的话呢，你在领英上呢肯定是要被骂的。
而且呢，他这个话实际上达利欧呢，在这个话上呢说呢，因为也考虑到他是在领英上说嘛，那所以说呢，就是就是他稍微客气呢，他还甚至他表面上说呢是说还要如何帮中共国解决问题，对吧？就是说中国应该怎么做，应该怎么做，应该怎么做。但是实际上呢，我们仔细去看里面的这些字眼啊，他说气候是个大问题，也是个威胁，打赢科技战就意味着打赢经济战、地缘政治等等等等。他意思说呢，你中共国要恢复一个正常这个经济条件呢，需要怎么做呢？你需要打赢这几场战，对吧？但是呢，实际上呢，我们明眼人都知道，你觉得中共国他可能打赢这些战吗？他不可能。首先，他不可能打赢。首先我们先说以中共国这个债务形势，他首先他不可能打赢经济战，更何况你还要打赢地缘政战和军事战争。其实呢，他表面上呢，他是用一种非常委婉的手段，就是说他发表了一个在领域上一个所谓的一个经济观点，但实际上呢，他其实就明确的，我个人觉得达利欧是在跟谁说呢？是写给所有的投资者和跟他合作人，就意思是说什么呢？中共国是不可能解决这些问题的，而且中共国未来会陷入一场非常大的经济衰退以及和经济内乱。所以说呢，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是时候开始转变，就是说他们，因为他达利欧他自己是个投资人嘛。他肯定意思就是说，你剩下的国家不是中共国的国家，要考虑要跟我合作了，因为为什么？中共国我们是不会投资了，那我们这个热钱往哪走呢？就要看剩下那些国家，哪些国家的人看明白了他说的这个问题了，那就要找他去找新的投资。但是呢，达利欧这个说话呢，在我看来，对于中共国人来说呢，真的就很恐怖。就像我刚才说的，如果这些事情它不会发生的话，达利欧绝对不至于跑到领英上去讲。那么这就意味着什么？就说这些后面发生的事情啊，就是它一定会发生。那会发生就会是什么问题呢？也就是说，未来的这个10年内，它一定会发生一个什么毁灭性的战争，它的经济上也是毁灭性的。那而且中国国它还要遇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对我们这一代人来说，就是说到底如何要解决这个养老问题，你父母的养老问题？因为一旦战争发生的话呢，我个人不相信说。像后面发养老金的模式还是跟今天一样，那他一定给你按照最低的发，但是最低的发可能这个养老是真的不够啊，对吧？那而且你这个不够了以后呢，那你后面这个子女呢，他就业也没办法解决，那很多人他没有收入，那可能说不定还得去上战场。那对于这个，在我看来呢，如果出现这样的一个人，他跑到领英上来说这件事情的时候呢，那首先呢，我觉得真的意味着两点，第一个呢。就是说这件事情真的很有可能会发生。第二个事情呢，就是真的中共国后面的那10年呢，真的会很惨，不然的话，而且呢，他真的就是说没有任何的投资再会往中国去投了啊，这是我的看法。谢谢路德。这个达利奥说的，他其实不仅是技术的问题啊，不仅是技术，他就是说白了是整个。你看他说，打赢科技战就意味着打赢经济战、地缘政治战和军事战。这科技战人工智能AI 芯片，以及芯片制造业，甚至太空、宇宙，是吧？星际，这些都是科技战。在这个科技战里头，要的是合作，要的是全球布局，要的是啥价值观，自由的价值观，是吧？要有这个土壤。中共国根本是不可能在这里打赢的。你说他做个二道贩子没点问题，是吧？把别的东西拿过来把开源的东西拿过来弄一下没问题在这里他绝对转不了。就说白了，就是这一次是啥？萨托西，你知道这一次是真正的划时代的变化。人类上一次就是农耕文明变成这个工业革命、工业文明，我天，那简直就是吊打工业革命。你他妈英国工业革命完以后，那吊打的农业社会的嘛最牛逼的这些所谓的军队，是不是这就是科技的力量。但是到后来，原子弹出来，大家轻轻松松吊打所有的工业时代，是吧？重工业，你再牛逼都不行。那美国在冷战的时候和苏联，那苏联大力发展重工业那美国是科技信息产业，那直接你看把苏联吊打嘛。现在是绝对就是苏联自己搞了，其实就说白了，苏联跟美国
对着干，冷战搞了70年，彻底失去了70年，他再也跟不上了。现在没有任何人会觉得俄罗斯有能力啊，未来会成为一个科技大国，他已经彻底失去了。俄罗斯的崛起是来自于哪？俄罗斯崛起就是来自于之前的彼得大帝，彼得大帝跟上了工业时代的那个尾巴，进行了工业的转型。他跑到荷兰嘛，学别人造船造船业造船业是说白就是是整个等于说俄罗斯产业的一个升级，一个换代升级。在那之后，慢慢的走上了正道，所以他就疆域越来越强大，是吧？面积越来越大。现在说白了，中共觉得好像跟着美国在改革开放几十年，美国帮他转型转到位了，他就觉得赢麻了，是吧？现在美国彻底说白跟你说拜拜了，我跟你说就未来就会跟俄罗斯一样，永远不会有机会。就告诉你，他达利欧说的这个话为什么这里头还牵扯到干旱洪水？这是气候问题，饭都吃不饱，干旱洪水就直接就是饭。疫情是跟啥东西？说白了，未来很惨，就是中共国很惨。你怎么看啊？对，实际上呢，我们去这个参考这个苏联的过去很多人呢都一直想把中共国未来的这个10年去和日本的这个过去的这个10年去比，其实在我看来是不合适的。原因为什么呢？因为中共国在这个发展这个道路和这个日本是截然不同的，所以说呢，它衰退的方式呢也应该是不一样的。其实中共国真正确实应该参考的是这个苏联，它没落了以后应该会怎么走？因为中共国其实实际上之前虽然说它表面上经济上它好像跟的是美国走，但也只是仅限于以这个经济金融的这个融资方式，它可能稍微接轨一点美国，但是呢，它这个工业的发展模式实际上呢还是跟着这个苏联走。所以说呢，就是看你们看这个俄罗斯苏联怎么样的，可能就是未来中共国怎么样。那中共国有没有可能去跟上呢？实际上在我看来也确实没有任何的可能性了。原因为什么？我个人觉得呢，中共国之所以我们前面一段时间认为中共国稍微追到那个美国的科技呢，其实只是因为我们只是追到了美国最表面，而且还是比较偏 low 的这一个水平。就比如说我们过去我们就比如说以我们这个 IT 来举例子我们过去总是认为说这个腾讯百度什么出现是因为我们可以战胜谷歌可以战胜这个 Facebook 其实只是因为我们只是在一个表面功夫上，就是说尤其这个界面上你赢了人家，对吧？因为我们是可以靠这个中共国是可以靠这个996，也是可以靠这个大力出奇迹，对吧？这是只是因为这个前端这玩意儿或者说一些表面上这个东西它太好做了。你以为美国它重视的是这个东西，或者说重视这些东西，但其实美国它真正就不是重视这个东西。实际上呢，这就在我看来呢，美国过去 IT 它表面上好像是发展了这个互联网这个线上服务，实际上它一直，我个人觉得我当然只是我自己的观察角度来说，它其实一直在考虑的这个整个我这个 IT 的这个基础建设，未来能不能实现一个跨星际的这个交流。这个听着好像是这个东西是很耸人听闻，或者说是异想天开，但是实际上呢，我们因为我们对这个整个产业可能是看的比较表面嘛，但实际上呢，美国早就在这个星际上的一些 IT 的运用，还有包括比如说机器人的运用，它其实已经发展了很多很多了。那你去看现在的这个过去我们一直说这个一直在想这个问题，为什么美国它从来不重视说你这个 IT 你这个计算机视觉你能不能去解决？就比如说我们监控这个人类，或者比如说监控某一个人他有没有犯罪，对吧？刚开始我们是觉得美国人认为这东西不重要，是破坏自由，对吧？实际上呢，我个人认为呢，这个维度呢可能还稍微低一点。我个人认为更高维度的想法是什么呢？美国可能觉得这个技术实在是有点 low， 就是说他真的没必要去把一个什么人工智能的那个技术去让你去解决我去监控哪2个劳动力，
或者说我去监控看这个人有没有去偷懒，对吧？他觉得这玩意儿太 low 了，他认为真正应该做的是什么？哎，我能不能让整个这个机器人去替代你这个劳动力，对吧？这是他认为解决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呢？你这个机器人，你上了火星以后，我这个机器人能在火星上面去开发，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未来这个火星登陆计划里面有个最大的问题是在于什么？你人上了火星以后啊，我根本没法呼吸，或者呼吸困难，氧气不够，呼吸困难，或者说我因为不适应这个火星环境，我会容易疲劳。那你很多重体力活、重工业活，你要谁去干呢？那肯定是要机器人去干。我个人认为呢，其实美国和日本啊，在很多这方面呢，他其实已经在偷偷的做了，只是我们不知道而已。只是我们个人认为什么，他做的东西呢，好像只是为了解决一个你上网能不能更快，他表面上看给你是这个感觉，但实际上，当他们把这些研究成果做出来以后，他一定是为了解决下一个维度的问题。而中国呢，它永远是解决上一个维度的问题，我能不能做的压榨的更好，这是中国一个思维。所以就说为什么刚刚路德先生说的，说我整个这个美国的科技人文都是吊打中国一个维度，我个人认为原因就在这里啊，这是我的看法。谢谢路德。好，所以这几个一系列的，就对中共国来说，将面临100年一遇的大风暴。100年一遇，那就是中共结束嘛，解体嘛，彻底结束嘛，都看得到，都在推动都在推动这里头为什么说气候问题也是个大问题？干旱洪水，那就是没饭吃。我跟你说，哎呀，你看出现巨大的贫富差距，导致循环的逆转，看到没有？这就意味着啥？未来大家回头可以看到，贫富差距。为什么美国要缩小这贫富差距？它的法律都是要缩小贫富差距。中共就是制造贫富差距，贫富差距最终会导致仇恨，导致社会的不动荡，导致社会矛盾激化，那导致整个社会你想干点事都干不了，啥都干不了。我跟你说你干不了事，你不能有效的有规则的话，你就无法有科技，啥都没有。我跟你说，最终那就是饭都吃不饱好，咱们这期节目就到此结束，不要忘了点赞分享，再见。